最近民众透过乡长信箱表示，吉安的中央路一段两侧人行道地砖湿滑，会有滑倒的疑虑，因此4号上午吉安乡长游淑珍就率领团队检视路面，乡公所清洁队逐步从南华二街到中山路三段以高压水柱清洗青苔，期望能够把成年污垢和青苔给清除，还给民众行得安全，也可以减低小黑蚊之声。近日居民透过吉安乡长信箱表示，中央路一带傍晚民众都会出来跑步运动，但两侧人行道地砖湿滑，有滑倒的安全疑虑。于是4日上午，吉安乡长游淑珍率领团队前往检视路面，吉安乡公所清洁队也逐步从南华村进入福兴村永兴村沿线，以高压水柱清洗墙面、路面、水沟盖表面及细缝等不易清除维护的公共领域。继我们民意集结之后呢，我们把所有的墙面围墙的青苔清除过后，我们要来进行整个道路平面的这样的一个青苔整除的工作，也希望能够降低我们这个病媒蚊，甚至于我们的黑金刚小黑蚊的这样的一个滋生的工作。由我们最南的这个南华村开始进入了我们的福兴村到永兴村，一直到我们整条的中央路以外，我们会来作为18村的检视工作，让我们在青苔长在我们人行步道的这样的一个清洁工作让我们清洁队陆续的来进行。我们希望还给我们所有的乡亲一个洁净的行走空间、运动的一个区块。清洁队长樊一鸣指出，清洁队将不定期清除青苔，从中央路南华二街至中山路三段两侧人行道共6公里长，落实执行一天施作约50公尺，根除缝与缝之间深厚青苔，恢复原有路面环境整洁，期望借此将成年污垢与青苔清除，提升全乡环境卫生，还给民众行得安全，减低小黑蚊的滋生。记者蒋邦彦吉安乡报道。